我们来看一下各位呢，您进到 OneNote 之后，您看到右上角这里，右上角这边有会员登录跟访客，你要用哪一个都没有关系，比较标准的是用会员的方式，您可以选择用社群账号的，但是比较不建议用 Facebook，因为我知道有些人的那个Facebook 就是隐私的部分设得比较严谨，所以可能你会登不进去，登不进去。那这是第一种，就是你用社群的方式最简单，就是同意就好了。那么再来呢，如果你觉得我想要用自己的信箱注册也可以，比如说我有 Gmail 的信箱，可是我不想跟 Google 绑在一起，你就从这里没有账号注册，那你填上了你的 email，它就会寄封认证信给您，你可能要去收信一下，也许会进到垃圾信，然后进到垃圾信，所以您稍微留意一下，这是比较标准的方法。好，那你用比较标准方法进去，除了功能比较完整以外，就是，待会呢我们会用到几个部分，这样你就可以使用它的全功能，全功能部分。那如果你用访客呢，会有部分功能不能用，部分功能不能用，但是多数功能还算 OK，大概七八成的功能也是可以用的。好，那访客呢是 OneNote 的一个特色，就最简单的。就算没什么账号，来这边按一下，会取得一个八位数的代码。那你把那个八位数代码记下来，下次呢不用再产生，直接把它输进去。那么你的所谓的学习记录，你有加入别人的群组啦，有订阅的课程，你有做的笔记，你的阅读记录，通通都会继续存在。这个是你用访客的方式也可以按一下产生代码的。那了解。那这个时候一定有人会说。代码忘记了，对不对？来，你看一下右上角，我们右上角这边还有，有没有？好，这边还有。那麻烦各位就是你进来之后呢，可以编辑一下个人资讯，在这边打上你的姓跟名，你用昵称也没关系啦。那这边改的不会跟你的社群账号那边有做任何冲突，反正这边只有 OneNote 显示而已如果你刚刚是用社群账号或是信箱注册的，跟这边显示的名称就是在 OneNote 中使用而已，那你的代码还是在这里，代码是在这边。那么各位呢，加入了之后呢，你再进刚刚那一个也可以，或者是你从这里，我们在上面这里 OneNote 的这个发现，你所看到的这边都是属于公开的，公开的就是你可以去找的。那单元呢，比较像是单一个教材，就一个教材的课程。就是把那些教材组合起来的，那么群组呢比较像班级的概念，所以我们今天的研习我是把它放在群组里面，那我已经开放了，所以即使你不从我们刚刚那个网址进去，你从这里找，因为我都坚持到最后一刻才开放，所以我们永远都会在第一名。你就从这边按一下加入，这样也可以，记得哦，要按一下加入哦，不要在这里等他帮你开门哦，不会哦。你就按一下加入，这样就可以进到我们的课程里面来。那今天呢，各位手上拿到的这个资料，事实上我们就是都已经放在这边，而且比手上拿到还多。好，那前面这边呢是我们的这个研习的，包括简报、互动白板，等一下我再跟各位提一下。简报也都在这边，主要的内容会在我们的任务里面。你打开这边就可以做学习，这样 OK 吗？可以哈，所以麻烦各位你到 OneNote 1234 KNOW 点 NET。好，那我这一段就录好啦。